那个，当时我们学校在搞一个运动会嘛，然后就有一个1分钟的，表演时间，然后就班上同学就说要表演一样，其实一开始我是拒绝的，然后他们就一直就是说让我去想一个舞蹈，然后我也想不来，因为其实我学舞也不长，然后就叫千玺编了一个，然后他们觉得太难了就没用，但是我觉得太可惜了，就千玺排的，因为他也在中考，我也不好麻烦他，就是。又编了一个，我觉得就是如果不用就不好，就跳了一个，然后给大家发一个，正嗯。好就是福利。我怎么变这样？变得这样倔强？每一步的地方，每一站都不回望，不再剩远远的空，落在我的肩膀，想起第一次那个模样。